但是你有没有发现，有些同学可能以后才会，或者现在正在？你有没有发现你在实验室里面研究生化分生，或者你研究哪一些主题的时候，你根本连个体都没有看到？你是在个体以下的层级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啊，你是在个体以下的层级，你就算要研究它的老化、健康啊、学习啊，你却不见得会面对这个个体。你会研究某一个蛋白质或某一个基因的表现，然后就试图来反映它个体的整体状况，这一定会有，一定会有偏差的，啊，一定会有不准确之处。但是反过来讲，它一定也有它值得研究的地方，啊，只是说有时候学生物的常常会这样。你如果是学其他科的，你比较不会在意，学，因为你就是学两个分子之间的互动，你就会学它表面之间的概念，你就会学它的一些那种量子层级的力学或者是什么东西。但是学生物的人，你就算是学到分子，你学到 DNA， 你学到蛋白质，你会不会偶尔想要思考一下，哎，那我研究的这个物种到底长什么样子，分布在哪里，它跟环境的关系是什么？然后真正得这个病的人会有什么样的病症，我们要怎么帮助他？就你可能是研究阿兹海默，你可能是研究糖尿病，你可能是研究某个癌症或流行性感冒，那你知道真的生这个病的人是怎样？你如果是学别的科目，你就研究这个就好了。可是如果你是学生物的人，别忘了，这个你研究的东西是活的，它是个生物，啊，它是个生物。就像你以后研究，假设你当了医生啊，不管你是不是研究医学，反正你当了医生，你就要知道它可能是个病，它是个药，它是病跟药之间的关系，它是病跟治疗方法之间的关系。可是别忘了，跟你互动的是人，